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探评书，今天是2025年8月26号。这一期咱们继续胡聊胡适、胡指、胡威还有胡一金老师今天A 股市场全天是震荡调整，三大指数涨跌不一，沪指跌0.39%，深成指涨0.25%，创业板指数跌0.75%跟前两天这个涨起来相比这个下跌可以说是这个叫微跌吧，涨多跌少个股方面是2800只个股上涨，也是涨多跌少今天的成交额2.7万亿不到，比上个交易日缩量4600亿，缩量震荡这个8月份胡适也就是指数涨得太快，这个现在各路专家都出来提示风险，专家也操碎了心大家都希望它是个慢牛，但是这股市它可不管，涨起来它就是个疯牛。这个中金证券说A 股整体估值水平认出合理区间，短期内建议不要边涨边追。中金财富公众号发文称，放到全球主要股市中看， A 股当前的动态市盈率、市值等指标，目前整体估值水平认出合理区间，尤其一些蓝筹板块虽已经历经较多的估值修复，但尚未出现明显高估。他说，但近期交易量的快速提升不可避免会带来短期波动加大，中长期影响较为有限。从短期来看中金建议不要边涨边追，这不仅会抬高成本，还很容易被卡在鱼尾的刺上。这个新浪证券报道说 A 股市场普涨，专家提示风险。专家表示，当前资金流向反映居民财富管理意识觉醒，当需平衡稳增长与防风险。这个专家特别提醒需要关注三大潜在风险：一是流动性错配与顺周期波动风险，指短期资金快进快出，特性可能放大赎回压力与同业市场波动；二是杠杆交易带来的市场风险，随着融资融券余额与保证金规模上升，市场下跌可能产生踩踏效应，加剧市场波动。目前两市融资余额已突破2万亿，较年初增长20%。三是销售与适当性风险，面对潜在风险，专家建议将非银机构大额波动性存款纳入高频监测体系。实际上这个两融余额已经创了10年的新高专家称，两融余额上行仍有空间。在 A 股行情暖意浓浓的背后，两融余额已连续14个交易日突破2万亿。两融业务主有杠杆交易、信用交易、双向交易三大特征，该资金市场敏感度较高，是 A 股市场的交易主力之一。万德数据截至8月22日，两融余额达到了2.15万亿，创2015年6月26日以来新高。我看网上有人看好这个沙滩上建高楼认为这个是牛市的起点，这就跟房市是一样如果你看好的话，那就贷款上对吧，把房子押出去，借钱七大姑八大姨借加杠杆上两融余额已经创了10年新高，对吧？你可以再添砖加瓦，这是100年一遇的一次机会不要错过。这你既然看好，但是又不买这个，那就说明你还是不看好，加杠杆上。这个现在这个沪指涨到什么程度呢？就是它严重脱离基本面，就是沙滩上建高楼已经到了这个镰刀大股东的害怕。每日经济新闻报道新源股份，这个新源股份可是鼎鼎有名的什么科技股芯片股那真是大牛股8月25日晚间，新源股份披露股东询价转让定价情况，向机构投资者询价后，初步确定转让价格105元每股。截至8月25日收盘，新源股份报价158元每股，即询价转让定价为当日收盘价 66.63%， 不足70%。出让方拟转让股份总数占新源股份总数总股本的 5%。公告显示本次询价转让拟转让股份已获全额认购，初步确定受让方为37家机构投资者，拟受让股份2629万股，以105元折价计算，此次交易总价值超过27亿元。什么意思呢？说的这么复杂实际上就是这个5倍大牛股也就新源股份已经涨了5倍了。涨到什么程度呢？它这里面6大股东都害怕了，赶紧套现。怎么套现呢？这只股票现在是158块钱一股，它7折都不到，以105一股卖给别人，卖给机构，就是他们是这种叫场外交易。从去年9
9月24号到今年8月25日，这不到1年的时间啊，鑫源股份股价累计涨幅500%，把大股东都涨跑了，对吧？你喜欢全让给你了。这些机构接盘的机构是什么机构呢？不知道啊，很有可能是那些拿了你的这个理财资金啊进去接盘的，是福是祸啊，不知道。去年有机构去接盘这个寒武纪，我记得当时还是700多还是800多，现在已经涨到1300了吧，反正快翻倍了。你说这6大股东为什么要高位7折转让，而不是说像小散户一样的慢慢卖，对吧？150一股啊，你为什么卖105呢？就人家叫一把套现，如果在高位慢慢卖不掉，不要看每天好像成交量挺大的，你一旦在高位往出转让这3000万股的筹码，直接就把它砸下来了。关于骗局啊，我们今天看看这个央视又有一个报道，就是有很多人呢喜欢买个手串，对吧？什么紫檀的小叶紫檀、玉石的什么新月菩提，还有什么这个黄花梨，对吧？各种手串啊，没事盘那个串网，盘出包浆啊，跟那个地保老人盘核按钮一样。就这个手串啊，里面的奥秘啊也很多。这个央视报道啊说，珠宝鉴定机构论金造假出证书，20来块的血檀手串被宣称能达标小叶紫檀，一句看你怎么说，道破以假乱真的猫腻。这个一般的都是在那个啊，现在比较流行的是在那个直播间里面卖这些东西啊，一口一个家人们，一口一个亲人们呢。大家看视频啊，普通的那就是有血檀的，一条7块，它这个也可以当小叶的，就是不识货，他们看不懂。我们小叶一般一条品质好的话，一条也几百都有。一字之差，价差悬殊。血檀学名染料紫檀，本就不在国标红木之列，原木每吨仅1万元左右。而小叶紫檀学名檀香紫檀，是名贵的国标红木，原木每吨高达40万元，几十倍的利润空间成了一些商家以次充好的动力。当记者以进货名义走访另几家直播电商供应链门店时，店家们更是主动给记者支招。像这种品质比较好的，为什么会选呢？就是他们当印度小叶紫檀卖，品质能达到印度小叶紫檀的标准。这也是血檀呢？反正血檀跟紫檀看你怎么说吧，都可以，其实都可以，都长得一样。要是让你分类是都是清血的。20多元的血檀手串被宣称能达标小叶紫檀，一句看你怎么说，道破以假乱真的猫腻。而鲜明菩提门店负责人更直言，能提供配套服务，定制鉴定证书。证出的是小叶紫檀的，就是啊，对啊，我们让他做什么名称就做什么名称，我们图片发给他做，看你要哪一种，好的就那个字比较清晰，然后一个有盖章，一个没盖章，看你。记者拿到的证书上，检验结论明确写着小叶紫檀，木材名称檀香紫檀，出证机构为中信国检金银珠宝红木检验检测中心，扫码也能显示内容，看似正规又权威。他们这边是水坊。记者多方打听，几经周折，我们找到了一家鉴定机构。让人吃惊的是，机构竟藏在一幢民宅中，无任何标识。房间的桌上堆着现成的证书，有人随意翻找领取。而这样的权威证书，价格低廉的惊人。53以下的就是3块钱，你后期比如说你要练大，就价格很便宜，满300张就是1块，或者总数加起来有满500张的话就8毛，每个都是独编码。带着独立编码的权威证书，在这儿成了按斤称的普通商品。制作内容上，工作人员更是贴心支招，越简单越容易忽悠。越简单对你们越有利，也可以口头上写，说那没有任何证据，越简单越可以说忽悠的过去。这个是血檀的，你就写单笔盖小叶紫檀的。其实木头之类的我们都能做，也有珠宝类的，我们有做珍珠的，有做金银的，都有做，都可以做。对。一边疯狂接单造假，一边还不忘撇清责任，只卖证书，售后问题一概不担，把甩锅做得明明白白。我们先说好，我们只是给你圣珠，售后这一块有任何问题跟我们不搭钩的，是因为我们只是卖圣珠。离开这家所谓的鉴定机构，
记者随机上网查阅了一些电商直播间，在这些销售红木工艺品的直播间里，记者就看到了这些证书。小叶紫檀，历朝历代的皇帝都喜欢的帝王之木，坐栓之碎紫檀就是这么来的。小叶紫檀，寸檀寸金，可以跟黄金能媲美的一种木料了啊！带钢印的防伪证书，买假包赔啊！买假包赔，假一赔10赔万。你们担心什么？一为正一为简的国检证书啊，能看到吧 ？CMA、CNAS 国检证书啊，国际认可，中国认可。今天啊，带如意，带铜锁，带证书，一整大套，1680，所见即所得。这些地方啊，不光是线上有，这个线下很多这种古玩市场，还有一些旅游景点，这个特别多。很多人去哪儿旅游，喜欢买这些东西。首先啊，就这些东西最好不要买，因为你买了这些东西盘它啊，你不知道它里面有什么化学物质，实际上对你身体是个伤害。不管是那个什么那个和田玉，还是什么小叶紫檀，就尽量不要去买，不要这个盘，也不要佩戴。也就是说啊，你连吃的东西啊，里面有什么你都搞不清楚，所以这个你带着这些手串，他拿什么药水，拿什么东西给你整的，你就自己去想象吧。如果真的非要买，不管他说的怎么天花乱坠，不能超过9块9，超过9块9啊，那都是智商税。9块9他愿意卖给你，那你就带一条吧，盘2天可以扔了。别管他说什么是和田的什么石头，还是什么哪儿产的这个海南的黄花梨，反正你一概是9块9，这就是上限。毕竟出一个证书也要1块多钱嘛。我们再看看这个胡一静老师啊，我看最近有好多人呢在羡慕胡一静老师赚钱了，这个我觉得没什么好羡慕的啊！不要只看见贼吃肉，看不见贼挨打，对吧？这种选择性的，胡一静老师炒股的第2天就赚钱了。头2天啊，胡一静老师甚至一度啊赚了9000多。但是胡一静老师他赚了9000多的时候，他想着啊要在上海买学区房，觉得炒股这么容易，简直是送钱。后来的结局大家都知道了啊！最近是赶上这个，他中间一度都有了轻生的念头啊，现在赶上了政策好，是吧？人造牛市，沙滩上建高楼，账面啊有了浮盈。但你啊，如果你连账面浮盈和他赚钱这是2个概念都搞不清的时候，我是建议你啊远离股市。现在摆在胡一静老师面前的是一个艰难的选择，是落袋为安锁定利润，还是继续在里面博弈，甚至加仓，对吧？为他的学区房上海的那豪宅啊搏一把。刚才已经说过了啊，如果你确定这是个大牛市，而且现在4000点只是起步，那何不加杠杆上呢？七大姑八大姨借钱，对吧？如果七大姑八大姨不借，那你属于他们高额回报啊，一年给他20%的这个利息，七八大姨肯定是啊愿意的。毕竟存银行没什么利息啊，他把钱给你，对吧？然后你拿这个钱啊，给你10万，你到年底给他12万，加杠杆上啊，对吧？胡一静老师再往里再加个几百万，年底翻1倍，或者明年翻1倍，这样的上海的学区房能买得起啊？胡一静老师怎么选呢？敢不敢？只要胡一静老师不套现，他现在叫第2次浮盈，就是账面上看着挺好看的，又赚钱了。这胡一静老师还有一个问题啊，他一赚钱呢，而且这个钱赚的越多啊，他这个人性啊就消失的越快，这个跷跷板关系啊。胡一静老师这2天啊，这个骂泽伦斯基啊，恐怕啊差点坏了事。现在是暂时饶过了这个泽伦斯基啊，他现在在网上开始评论这个热点现象。这最近不是有一个游客还是什么人啊，他投诉啊绍兴那鲁迅那个博物馆呢，那有面墙网红墙，那个墙上画的是鲁迅夹着烟，那个烟呢还散发出来，对吧？这么一个墙上的一个画，游客投诉那个啊，说这样影响不好。就这个事情啊，我看网上也是吵的啊不亦乐乎的。胡一静老师说啊，他说绍兴文旅回应对鲁迅加烟强化的投诉，称不会因一人投诉就盲目更换。这一回应受到网上普遍欢迎。鲁迅加烟强化投诉昨天在网上引起群嘲，事情虽小，但它展现了广大网友们是非观的清晰和硬朗，以及大家对历史的尊重，这是非常好的。西方白左搞了自由主义那一套，开出了一个越来越长的政治正确清单。客观说，他们对中国舆论场也产生了一定影响。一些人什么都较
真道义的标签，朝着历史和现实生活的场景四处粘贴。这也反思，那也否定，成了一种习惯，习以为常的事情总能挑出毛病出来。鲁迅家烟这幅画非常著名，是鲁迅最典型的形象之一，把它画在鲁迅纪念馆网红打卡墙上，真是无可厚非的事情。但对他较真，说他误导青少年，并有引导人室外聚集抽烟危害他人健康的风险，这本是个个性化的质疑。这个胡静老师啊，对这个做了很多评论啊，他后面说了啊，他说我认为啊，不至于对投诉者做过度指责，他有自己想法并表达出来，这是他的权利。他说另外从视频看，确实有人对着墙点烟，那个地方已经成了一个网红打卡点，就有人呢拍照的时候拿打火机给鲁迅呢点烟。胡静老师说这是不好的表现，说这样的人如果多，工作人员应当加以管理。这个给他点烟，你工作人员怎么管理呢？人家是借位对吧？拍人又不站在那个墙边上，就像现在好多人拖那个手拖日出啊，或者是夕阳，你怎么管他？难道他真站在太阳边上拖着吗？这胡静老师很有意思啊。就是我看着胡静老师评论啊，首先一个他能立马甩锅到美西方，就是你放个屁都是美西方导致的，就是你这反正任何认为不好的东西，你看西方白左搞了自由主义那一套，人家投诉鲁迅那个抽烟那个照啊，对吧？这个影响不好，胡静老师马上就能跟美西方关联上。那言下之意就是他再往下挖的话，这你这背后啊受美西方指使。胡静老师马上准确的啊抓住这个脉搏，这个病因呢，病根是你脑子受美西方白左那一套影响啊，就这么简单。所以这就是胡静老师的水平，他的和稀泥的这个能力。当然最后啊，他是一个胜利者的姿态，也是前面把这个人驳斥了一大通，对吧？挑毛病较真，后面他有一个胜利者的姿态，说哎呀，我们也不要对投诉者做过度指责。实际上啊，我觉得这个投诉者啊，他投诉的一点毛病都没有。这个事情本来就是要大家争论的，就这种事情，因为他没有一个明确的法律规范说约定，对吧？为什么争论呢？是因为没有法律依据。因为我们呢，实际上立法啊是永远走在这个社会后面。那鲁迅抽烟照，他到底该不该给他禁止？该怎么禁止？这个需要讨论，大家各需其见啊。因为毕竟啊，咱们有控烟呐，比如室内控烟，对吧？这些各地都有啊，不让你抽烟，对吧？我们的影视作品里面是不是不允许有抽烟这个动作？点烟，对吧？你直播的时候不能点烟，为什么？有人拿那个维纳斯的像来说事，对吧？有人拿这个大卫，对吧？西方很多著名景点啊，不有那个裸体的画像，对吧？还有尿尿的那些画像，那个雕塑啊，讨论这些问题啊，你是首先搞清楚背景。如果咱们没有这个控烟啊这些东西，那你现在鲁迅，你爱把它弄成什么样，对吧？你怎么宣传？出现在小学课本上，对吧？出现在影视作品里面，鲁迅抽烟没毛病啊。但是你是不是出了一个控烟办法，对吧？相关的规定，那在这个你出这个办法之前已经形成的这个作品，对吧？在墙上画的这些东西，你总不能说我把它拆掉。但是你出了这个控烟办法之后，那你再往墙上搞这些东西，那你就得小心一点。这个说的没错吧？你说鲁迅抽烟是一个深入人心的一个形象，那周润发演那个赌神叼着烟，那也是个深入人心的艺术形象啊。那能不能把那个大幅照片，对吧，给它喷回到墙上去？那发哥更帅啊，保证能形成一个网红打卡墙，行不行呢？为什么鲁迅行啊，周润发就不行呢？就这些讨论，对吧？这本来就要大家去讨论的。现在你在墙上画个鲁迅啊叼烟的这个，或者点着烟的照片，或者这样的画啊，那你下次把鲁迅那个画上那个烟改成中华，行不行？要么改成35外烟，对吧？艺术加工嘛，延伸嘛，这个不行吗？也就是这个边界在哪儿？这本身就需要讨论了。这记住了，是因为你前面有控烟，对吧？你既想这个靠烟草来税收，对吧？增加收入，又希望这个形成一个什么健康生活的概念，这是本身就是一种分裂，既要又要。你搞了控烟，然后这个影视作品各种这个地方都对它有限制。鲁迅上墙点烟没问题，那周润发点烟行不行？我告诉你啊，很多青少年啊，就是尤其我们这一代人呢，很多人都是受那港台片影响抽烟的，觉得那个披着个衣服啊，嘴里叼着烟很酷。你这么宣传多了，对吧？各个景点如果都能看到鲁迅在墙上叼个烟，那青少年觉得鲁迅叼个烟很酷，对吧？他就对抽烟感兴趣。
也就是说啊，就这些事情，它没有一个明文规定，那它的边界在哪？有人提出这个问题啊，那大家来讨论，实际上就是讨论出这个边界，最后形成一个新的叫公序良俗，或者叫约定成俗。这就是一个这个争论的意义啊。所以这个事情没什么，对吧？大家有人投诉了，那你出来回应，大家都响应来讨论，最后有关部门你就得考虑你那个控烟呐，对吧？影视作品里面控烟到底有没有必要，对吧？宣传要宣传到哪一步？烟草是不能做广告的啊。最后，对吧？很有可能就要讨论这个烟草专卖有没有必要，鲁迅这个壁画旁边有没有必要打上一个吸烟有害健康，有没有必要像那个外烟呢？我告诉你啊，外烟那个包装上面全部，对吧？背面好像都是那个被熏黑的那个肺啊，反正看着挺吓人的。要不要在这个鲁迅的这个墙这个照片啊，版画后面啊，给他也画一个这个啊，这个都是可以讨论的。胡金老师啊，没有必要把什么都跟美西方啊对立起来，对吧？这个讨论的过程啊，本来就是启发民智，对吧？这个理啊越辩越明。在这个讨论过程中啊，我们每个人都慢慢的就逐渐啊形成一个边界底线，就是我们中国人就是缺底线，不知道底线在哪啊。正是因为你没有底线，所以你会往那个吃的里面加吗啡啊，加那个罂粟壳啊，对吧？加什么氢大霉素啊，加布洛芬呐，就没有底线嘛。好，这期节目啊，咱们就聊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看。如果喜欢我的节目，欢迎订阅转发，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，谢谢大家。